现在去拆装一台空调啊，就是说给空调换个位置移机。这我跟大家分享一下这种操作方法。还是找了一个帮手啊，因为一个人拆装空调有点累。已经到了，就是这个空调。首先我们拆空调需要收腹，所以说开到制冷16度，然后用点热水，放个毛巾，再把空调盖子打开，过滤网拿下来，然后可以看到右边有个感温传感器，再把热的毛巾拿起来，直接用热毛巾把它包起来，这样可以给它升温。因为我们收腹必须要在制冷模式下，制热的话是不可以收腹的。但是由于天气比较冷，制冷的话外机又不动，所以说我们需要给它升温，来模拟室内温度比较高，这样外机就可以动了，就可以正常收腹了。收腹先把细管子关起来，等个30秒左右，再把这个粗管子关起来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可以把插头拔掉，断电，这样这个空调就收腹成功了啊。外机的管子和线就分离开了，这个时候我们用点胶带把这个管子给它包一下，防止进水进脏。由于空调时间也比较长了，管道方向又不一样，所以说把中间这个接头给它拆掉，这样就不容易拉坏这个管道，不然铜管折扁了又要让客户多花一笔钱，现在铜管也不便宜。等会儿就把空调装在这个房间，这里的旧空调是我上次拆的啊。当时客户问我买什么空调好，我跟他说海信的就不错，老品牌了，不管性价比还是质量都挺好的。他说听取了我的意见，已经买好了，不过想把海信空调装在客厅，这样别人到他家一眼就看到这个新空调了，感觉更好看，更有面子。拆完了准备安装，先来测量一下挂板的距离，定位固定，看一下水平，方向不一样了，所以说要改一下。转弯的时候一定要轻一点慢一点，防止这个管道扁掉了。连接铜管，用扎带把管子、线、排水管全部包在一起，这样就可以把管子穿出去了。挂内机，内机就装好了，装石盖盖上去，这样更好看一点。这个管子比较长啊，给它卷一下，再把管子接好，用真空棒出真空。像老式空调 R22 制冷机定频空调，我们可以选择排空，但是我建议所有的空调最好都是出真空。时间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把泵关掉，打开阀门，压力回升一点点，然后迅速把这个管子给它拿下来，这样就不容易进空气。然后两个阀门打开，螺丝全部装好，这样基本上也就全部完成了。最后开机试一下，制热28度，刚开始是没有风的，外机是先工作，等5分钟过后，这个热风就吹出来了。可以啊，已经热了，那收中这个空调也就安装成功了，全部搞定。